虚空智能扫路机器人是一款身形小巧、机动灵活的吸扫式扫路机，适用于公园景区、商业街区、城市辅路、小区等狭窄区域的道路保洁作业。整机采用铰接式底盘， 车身宽度1.2米，原地可掉头，搭载轿车级宽轮胎，轻松攀爬路缘，配备高能量密度的磷酸铁锂动力电池，低噪音零排放，支持2小时快充，可满足6至8小时全天候作业需求。基于高精度环境感知的全方位智能驾驶控制系统，实现循迹清扫、自动绕障、 停车避障、高效导航、自动泊车和倾倒垃圾等功能， 24小时全天候执行清洁任务。 依托5G通讯模块， 还可配合掌上APP 实时远程操作，线上进行设备唤醒和精细化管理。前置2扫刷，清扫宽度可调，选装第3刷，清扫宽度增加至2.4米， 实现立体式全面清扫，结合大功率高压离心风机，确保地面落叶、沙石等垃圾的高效收集。除清扫保洁之外，该车型还具有喷水降尘、辅助吸管吸食、定点清洗等多功能组合作业模式，人机协同，清扫率 98% 以上，将路面垃圾一网打尽，循迹而行， 以质代劳。徐工智能扫路机器人，助力城市深度美颜。